8月22日，实力派人气小花舒畅在自己微博晒出一组美照，并附上文字“早安”。照片中，舒畅身穿绿色卫衣，搭配蓝色牛仔裤和白色板鞋，尽显青春活力。手里捧着奶茶，略显可爱，少女气息十足，眼神魅惑撩人。照片中，舒畅对着镜头微笑，皮肤白皙水嫩，看着魔鬼般的身材和修长的美腿，看起来特别的美丽动人，展现了一段与众不同的美丽，吸引了众多粉丝的目光。网友看见纷纷评论：“我喜欢春天的花，夏天的树，秋天的黄昏，冬天的太阳和每天的你。”